月初了，伙食費沒有預算了，只能吃點家常菜了。今天，那你可能問了，不是應該月末沒有預算嗎？是不是月中開支啊？不是，我月末也沒有，但一般這事我不往外說。這叫啥呀？這叫對鏡親嘴，自己哄自己，強把火整出這麼點肉絲兒，我給他置辦成2個菜吧。我跟你說，東北人呢，無論貧窮還是富有，他夏天躲不過豆角茄子，冬天躲不過白菜土豆，這不是執念，這是宿命啊！对，還有一年四季都躲不開的酸菜。但我跟你說，你別寻思吃個豆角茄子就沒面子了。在物流還沒那麼發達的年代，我曾經給一個廣州身價過億的老板人肉背過去20斤豆角子和年苞米，真的，這事誰撒謊是王不足的。當時我不捨得交超重的托運費，我所有的行李就只有一個塑料袋，裡邊裝着我的身份證、銀行卡、充電器和一條褲衩。行了，還是說菜吧。地三鮮顏色重，因为我醬油放的多，因为我弟願意吃酸口的，哪有酸的酸。來吧，吃香香了，大冷麵、魚香肉絲、蒜苔炒肉、酸菜粉、腦血酸地三鮮、乾巴的烤羊排，湊合吃吧。明天給我奶奶存錢罐砸了，買點肉去，我忽悠我弟去。我最近愛上了用鐵鍋炒菜，但是查了一下手打不粘鍋的價格，便宜的不敢買，貴的還不捨得，所以在綜合考慮了一番之後，我買了2塊鐵板，決定自己在家砸一個。然後研究了好多紀錄片，看起來不太難，但是幹上之後發現全是知識盲區，光點火就研究了小半天，好在晚上連線了一個鐵匠，老師操着一口非常標準的山譜，給我們梳理了一下目前工具、模具、手法的問題。就他講完之後，我們變得非常有信心，所以連夜又換個地方開始搭爐子。這一天呢，忙活了20個小時，鍋一下沒砸上，光他媽搬就完了。然後按紀錄片裡講，鐵板要燒到2000度左右才可以去雜質和定型，這就是所謂的趁熱打鐵。這溫度別說煉鐵了，煉我都夠了。但是我們沒買到砸鍋專用的鐵枕子，就只能用廢輪鍋簡單充當一下鍋型的模具。所以砸了一天之後，這鍋看着跟剛出土似的。然後又聯繫了一下老師，但老師說現有條件也就只能這樣了，剩下的只能靠冷鍛了。他說完之後，我徹底破防了，因為冷鍛還有一個更通俗的解釋，就是拿個小錘生砸。然後砸了一宿之後，簡單拋了個光，這回看着順眼多了。接下來就是著名的36000錘了。完，我們尋思先找個地方蹭會空調，沒想到變成了大型社死現場。認識我們的跟看猴似的，苦苦照相；不認識還以為我們要砸店呢。然後在那乾坐着，實在太尷尬了，就隨手買了幾個冰激凌，結果發現意外的好吃。本來挺 emo 的，吃完馬上來電了，甚至覺得掄大錘都有勁了。然後回砸魚鱗紋的時候，從天亮砸到天黑，砸完感覺胳膊都沒知覺了，但是就是手藝太差了，這紋路不太像魚鱗，都有點像狗啃的。然後連夜開了個鍋，又火速煎了個雞蛋。這個鍋在經歷了將近10萬次的捶打之後，終於不負眾望的變成了一個嘎嘎粘的大粘鍋。我吐了我。後來發現是開鍋的問題，就耐下心來又重新開了一遍，然後沒放油，打了個雞蛋試試。這回它終於變成了一個超級不粘的不粘鍋。忙活了3天3夜，一共沒睡上10個小時，這鍋現在比我命都金貴。然後做了一碗富含鐵離子的茄滷涼麵，還買了幾個好吃的冰激凌。這個夏天呢，有這3樣我可太滿足了。那麼至此呢，人生3大苦啊，我們已經有幸體驗到其中2樣了。如果有一天我的 IP 定位變成了江浙一帶，那大夥就消停在家等視頻吧。趁現在還能喘氣兒，我一定找機會體驗一下撐船的樂趣。我最近突然愛上了費列羅，但是這一小盒在超市就賣70-80，吃個2-3盒就有點愛不動了。然後我研究了一下它的構造和配料表，看着也不太難，所以我打算試試看能不能做滿這一罐，在家實現費列羅自由。不過通往自由的路上總是充滿了崎嶇，這第一步拔針呢就給我們難住了。我們試了很多辦法，用車壓、用磚頭砸都沒什麼效率，後來給我們逼的都快用牙刻了，折騰了10來個小時才把這30多斤針子都拔完。這個過程實在太讓人絕望，夯夯幹了一宿啊，等天亮我一抬頭發現我弟那倆腮幫都不一邊大了。然後有了這些榛子仁，就可以把老演員請出來做榛子巧克力醬了。我一直覺着費列羅有點太甜了，所以就想多磨點榛子醬放裡，結果一磨就是7個小時，給石磨的磨盤都磨包漿了。接下來就要做非常變態的第3層，它需要4個步驟才能做出這1個小半球，但我們需要1000來個球。然後買不着大小合適的圓形模具，我們找了一圈，把家裡水管嘎了。等幹完這一道流水線之後，我們真是有點心突突了。我當時心裡就一個想法，我現在罐能不能裝滿就隨緣吧。真的，我從未如此渴望我活着。後來尋思先吃點東西緩一緩吧，正好我最近挖到一款韓式自由火鍋，這一大箱才花了1塊錢，而且配料賊多，這波紋麵配着韓式湯底，味兒也特別正。現在拼多多有美食體驗專場，每人現搶一份8盒必品閣的自由火鍋，多種口味讓大家嘗購。試吃鏈接我放評論區置頂了，鏈接在這還能搶，你們也趕緊去看看吧。
然後吃完飯之後就把現在有的3層都組到一起了。最外面那層除了要用到榛子碎，還會用到巧克力和椰子油，恰好這2樣罪我都遭過。這一把乾苦的巧克力還有這一碗點椰子油已經是半年前的事了。果然互聯網是有記憶的呀。完了，裹最外层的时候，我去偷点懒，就買了好多药丸盒当模具。但是脱模之後，發現給巧克力做成大力丸了。後來到底還一個一個手動幹，再拿到外面冷藏一下，這自制费列羅就算完成了。掰開一個看了看，這個流心狀態還是挺好的。然後對比了一下，在外觀來講，我們做的和原版還是有區別的。當然，口味和口感是非常相近的，甚至我認為自己在家做的還會更香一點，成本也省了好多。自己在家做，喝到最後是1塊2一個，但前提是得能熬5天大夜。不過唯一的不同是我們自己做這個巧克力需要有一個門檻，就是得會漱刺兒，因為吃的時候總能聽着嘎嘣一聲。後來發現吐出來了少許榛子殼。微霞5毛出。今天是我奶86周岁生日，完为了热鬧嘛，我就直接在我奶家做的飯。就这廚房，米其林來也迷糊，永遠合不上口的剪子，分不清刀尖刀背的菜刀，炒啥都粘的不鏽鋼壁粘鍋，比我矮110公分的灶台。這灶台呀，就這麼說吧，我他媽切肉的時候差點沒給腰閃了。看看我奶家冰箱啊，囤的最多的是肘子罐頭，我開了一盒給燉的酥湯。我奶說那罐頭就借味兒，肘子我都給你準備好了，你趕緊燉上吧。完給我媽買魚買蟲了，整2條小紅人，我說都做上吧，以後我奶就是雙魚座了。我媽還給買饅頭，我爺沒看明白，昨天吃一個，生生從生日快樂吃成了生日快福。然後今天做的都比較合我奶口，像油燜大蝦、廣式牛腩，這我奶都恨不得1個禮拜吃好幾回。但有的菜也不是我獨立完成的，我最後炒這個羊肉片啊，喊了2個放風的，因為我奶要是看着了，不但讓我放1粒雞精的。最後煮點海螺，這一桌就這麼地了，給我奶家所有能用的碗筷盆全都掏出來了，再多倆人就得拿水杯吃飯了。完吃飯，我弟鬧鈴響，我尋思怎麼的跟晚上上班了？他說不是，是德物現在有免費送皮膚活動，有機會0元就整一個任意888的史詩皮膚。再一個這不春節嘛，好多數碼產品啥的買的也真合適，鏈接放左下角了，趕緊整皮膚啊，寶子們。但我一不留神把那福饅頭給吃了，我扒拉我弟，我說你趕緊把這個生日快幫我吃成生快，要不咱哥倆今天就快了。然後今天沒給我奶買蛋糕，買了一個冰點，這玩意兒我印象裡只有哈爾濱有。這3層是不同口味的冰，就一咬在嘴裡爆冰碴那種感覺特別爽。然後外面裹一層巧克力，早些年只做一小塊點心那麼大。我奶那時候老背着我拎個保溫飯盒去買去，這一晃20多年了，我奶現在下樓都得攙着了。我們正回憶的時候，我爺蘸了一塊奶油抹我奶臉上了。哎呀媽呀，大年初一呀，讓一88老頭給撒狗糧了。我最近發現哈爾濱也太能整活了。就現在你們看着的每一樣東西單拿出來都足夠我們本地人見證一輩子了。那既然爾濱你要這麼搞的話，就別怪我也不老實了。我打算從今天晚上開始在家做出1500根糖葫蘆拿到大街去給遊客們發去。時間呢預計是1月7號下午，然後地點應該是一個路線。如果做的順利的話，我們應該是下午2點半到3點半在音樂廣場的大雪那，然後5點到6點在房建塔和張大街那，晚上7點到8點在索菲亞大教堂那。然後我到那天爭取搞一個小推車出去，這樣我們可以沿着這個路線全程推着小車給大家發糖葫蘆。所有來玩的小金豆們，你們一定記住了，只要你在7號那天在大街上看着我，就記得來找我領一根屬於你們自己的冰糖葫蘆。然後本地的朋友們想來玩的話，咱們還是以物換物，但是大家盡量帶一些南方遊客們能用得到的東西來換，這樣我們可以在後面的過程裡邊把大家的熱情都繼續傳遞下去。後面如果有什麼最新消息，我會及時發在這條視頻的評論區裡邊的，你們一定注意再看一下。我現在就得準備去備貨去了，我他媽太燃了！我在這城市生活了幾十年，從來沒這麼燃過呀！咱們到時候見啊，朋友們。